干嘛突然起来了呀？对着这个镜头在秀秀呢。哎，这太好玩了！到底那还在洗脸？洗，继续，继续，继续。干嘛突然起来了呀？对着这个镜头在秀秀呢。啊？要往哪里去啊？要下去了。上面待够就要下去，下去我不给你开门，看你是不是还要上来。啊？哎，果然下去了。我不给你开门，给你开门，下面的门都关起来了。你看他守在那儿，没地方的，没地方去了。他特喜欢进那个车库里面溜达一圈。又对了个门，又他把门推开来了。我门没有关紧，他把门推开来了。嗯，你看，不管他，他就上来了吧。又要蹭了，又要去快氧了。你看，他就到门那儿想出去。叫一下，叫一下。想出去吗？啊，来，过来，过来，往里，过来。看到外面了，有什么呀？这样还有猫粮嘞，过来，猫粮，吃猫粮。啊咪，一咪，他都没看到，得出来就往那边看了。你看，又到草坡去了，要下去了，看呀。哎，他吃少了，看呀，还没急着走，就在那个坡子这儿。你看，在草里面嗅来嗅去的，要看到蚂蚱的话，估计就来精神了，就跳来跳去的抓蚂蚱。哦，一转头立马又要下去了。好，我拍你了。